我把鞋给你脱了啊，完了，你睡一会儿，英俊。哎，来，往里去，往里去。哎，还想吐吗？高原，啊？我有点难受。其实，因为好多话想跟你说。哎呀，什么也别说了，好好休息吧。你干嘛呀？哎，你别起来呀！咱要不再出去喝点儿？哎呀，还喝啥呀？看你都喝成这样了，快躺着躺着，英俊，听话啊！等你睡醒了，然后咱们再说啊。我先接个电话啊。小婉，喂，哎，高哥，哎，你在哪儿呢？我跟朋友在外面呢。你啥时候回来呀？我马上回去。好嘞。好嘞，哎。谁呀？你别管了啊，你别管了，来，我给你倒杯水。你渴了的话，你就喝水啊！我有事儿，我先走了，哪儿也别去，听见了吗？啊，哪儿也别去，明天我再来找你啊。英俊呐，昨天晚上我走了，你没事吧？昨天喝的确实有点多了，今天头还疼。昨天我没说啥不该说的吧？啊，那倒没有，那倒没有。那正好，我今天也醒酒了，我有话想跟你好好聊一聊。啊，那你说吧。你知道我这次回来主要目的是啥吗？不是说参加表妹婚礼吗？你？哎，那都不是主要目的。其实吧，从咱俩分手以后，我就一直没有忘记你。我确实高估我自己了，心里一直都还有你。英俊，你先别说了。其实，当初我们分开之后呢？我也想了很久，这个结果确实不是我最想看到的。你是我最美好的相遇，也是我最难忘的遗憾吧。但是现在我已经有女朋友了，她叫小婉，我们很相爱。你都有女朋友了？是的，英俊。其实啊，我有时候在想，人这个东西挺有意思的，遇见的时候明明是最好的，却不知道珍惜。失去了以后才知道，曾经拥有的是最难得的。高远，哎，我明天想回去了。难得回来一次，多玩几天再走吧。我这次回来呀，明明就是想把曾经失去的找回来。既然找不回来了，那我还留着干嘛呀？哎呀，那好吧，那明天我送你吧，好不好？行，那我们先吃吧。好，哎，老夏，你给我订一张那个明天去北京的机票，然后那个一会儿我把那个身份证发给你，明天下午啊。好。完了那个要头等舱啊，老夏。好嘞。哎，好嘞，哎，好嘞，再见。哎，再见。